最近有没有容易嗓子干，然后发痒，还会忍不住咳一下？可以一起煮一碗这个小吊梨汤。这次买的是这个荡三酥梨，家里有雪梨什么的也可以，撒点盐给它搓干净。这个带皮煮效果会更好，能不去皮就尽量不要去皮。梨就直接用一整个就可以。还有就是最近好多宝妈问孩子便秘那便秘的话，这个汤也可以喝。然后梨的话，全部切成这种块状就可以了。再来准备1到2颗蜜枣，几颗桂圆干那小宝宝和孕妈建议不要放。再来几粒之前剩的无花果，最后我还会放一点陈皮。我这个量的话，口感会偏甜，你们酌情减量吧，反正不放冰糖。准备1口砂锅，然后把刚刚的梨还有那些配料一起放进去。加水的话1000毫升左右，然后就直接上锅大火烧开就可以了。烧开后转小火继续煮个30分钟左右就可以出锅了。这一锅的话就是很润，还能生津口感也是甜甜的，不用加糖。秋冬天来上一碗，又暖和又舒服。特别干燥的时候，1周的话可以喝个2-3回。